大陆男神胡歌今年一月突然无预警对外公开自己已经结婚，而且已经当爸爸的喜讯。消息一出，令大批粉丝又惊又喜。最近他的爱女出生满100天，他特别订购礼物赠送给亲朋好友们，而且还特别从大陆寄送一份到台湾，赠送给好友曾宝仪。曾宝仪特别在社群平台晒出胡歌赠送的礼盒，发文写道：“谢谢新手爸爸胡歌。”远渡重洋分享女儿百日历。另外，他接着透露一段小插曲，他表示他把这张照片分享到家里的群组时，没想到他的妹妹竟然惊讶回应他：“他居然会送给你。”曾宝仪接着笑说：“这些年一直说服我看《琅琊榜》的妹妹，竟然这时才真的相信我们是朋友。”最后还逗趣表示：“要不然你觉得你姐姐是诈骗集团吗？”超爆笑的贴文立刻逗乐大批网友啊！Bye.